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公子沈频道，收看这期的公子视频节目。我们做节目做了2年多了，现在有一个大的突破，就是我的节目被上传到中国墙内的 B 站上，竟然获得了10万加的流量，还有上千的评论和超过500个弹幕。虽然这个视频被上传上来是为了讽刺我、批判我、骂我的，但是能够让我的节目进入到墙内，而且还有这么多人的观看，确实是一大突破。毕竟我们这个节目是在中共审查的黑名单上的，所以说只要墙内的人能够看到我的节目，即使他们上传的目的是在批判，但是也是很好的一件事儿啊！我也非常开心。唯一的遗憾就是我的脸被打上了马赛克，还有就是我的声音也被变声了。但是没关系，只要我的观点能够在墙内输出，这就是我们的胜利了。这也是我最低的要求，在墙内被人骂，那简直太正常不过的事儿了。你不被五毛跟粉红骂才奇怪呢。但是我想，就算我被当成了批判的负面教材，可能中国的审查机构也不会容许我存在。这类的视频未来有可能还会被下架。虽然大多数观看这个节目的人，至少留言的人都是五毛粉红，但是我表达出了我的看法，对中共的体制已经是伤害了，所以他必须要封杀。其实那期节目是讲到华为。是我好长时间以前做的一期节目了，他们说我做了一期节目被打脸了，我真的被打脸了吗？如果大家去看我那期节目里讲的内容，没有任何人能够提出任何一句是被打脸的。其实我在那期节目里边就讲到了，已经有消息传出华为拥有了 5G 的技术，而且我说随着被美国的制裁越来越严厉，华为的技术很难再跟上世界领先水平，这个说法完全没有错。就在这个星期，荷兰的半导体出口管制措施就要生效了。不过荷兰政府说了，到今年年底之前，过去跟中国签署这些合同还可以继续履行，也就是包括 DUV 在内的半导体设备，在今年年底之前还是会卖给中国的。但是到明年的1月1号之后，这个艾斯摩尔就拿不到出口许可了，那么想必中国的这些企业也会加紧的购买荷兰的设备，在年底之前把所有能买到都买到。其实过去已经是在加紧进行当中了啊。艾斯摩尔最新的这个年报当中也写到了，它在第2季度比第1季度的出货量达到2倍的水平，也就是中国这些企业在不停的囤积这些先进设备。因为他知道未来拿不到先进设备了，而且在最新的一期节目里边，虽然有很多的人骂我啊，但是我也讲到了，就是这次的华为最新的 5G 手机真的没什么可值得骄傲的，原因就是它仍然是利用了荷兰的光刻机来生产出的芯片，甚至还有一种说法是台积电的，它是囤积台积电的芯片。这个说法是一种可能性，我们先放在一旁。按照现在普遍认同的说法，哪怕是真的由中芯国际生产的这个芯片，但是它仍然要用荷兰的 DUV 光刻机，就是这个深紫外光刻机。而且我之前也讲过，它的感光器件，它的摄像头是由索尼提供的。其实荷兰设备也好，日本零件也好，这还不是主要的，最主要的反而是韩国的器件。韩国几乎可以说一直以来都是华为最大的零件采购国。所以我说了，这不是什么纯国产，一边反美、反日、反韩反这些西方国家和所有的境外敌对势力，但是却一边买华为的产品，带有日本、韩国零件和用欧洲设备生产出来的芯片，你这不是自己打自己脸吗？请问我有哪一句话说错了？我看到底下有那么多人在骂我，但是没有指出我任何的错误的地方和被打脸的地方，都是说你被打脸了，你说错了，你不懂。这些批评都是毫无意义的批评啊！你这种是为骂而骂，但是你得讲出你骂的理由来，对吧？没有一个五毛粉红能在底下讲得出来，他们完全是屁股决定脑袋，觉得我的立场跟他们立场不一样，他们就开始无脑黑了，就像是反对日本排放核废水一样，要不然相信那些编造出来的谣言，那些虚假的内容，要不然就是只要日本做的事情都是错的，他根本不在乎科学依据，更不在乎国际主流的态度。比方说其中一个谣言就是曾经的日本环境副大臣田园康博，他当时在电视机面前喝下了这个被处理过的核废水来证明是安全的。因为他后来已经退休了不再从政，所以中国的网站上有很多造谣的言论，说他已经得了骨髓癌，已经去世了，说帕劳共和国的卫生局公布田园康博病逝于该国首都，说他是日本第一个喝核废水的人，2018年身体不适
检查之后又去了美国麻省理工医学院接受治疗，后来转入帕劳共和国疗养，最终因骨髓癌病逝。你说这些造谣的人真的是无所不用其极呀！最后逼得田园康博不得不自己站出来，接受了日本共同社的专访。只要能攻击日本，什么谣言他都敢编造，什么谣言他们都敢相信。要说真的祸国殃民，反而是他们，而不是我们起到监督作用的这些批评声音。还是要说一下最新在中国境内最火的一条消息，就是中国男篮没能够出现，以小组赛最后一名的成绩无缘奥运会。这条消息已经成为中国墙内微博上的热搜第1名了。因为男篮一直以来被看作是一个骄傲，或者说大家还是比较认同的，比中国男足强太多，曾经称霸亚洲。但是结果呢，中国的经济越来越差，越来越闭关锁国，越来越跟整个国际社会隔绝或者是脱钩，那导致不光是科技水平就像三轮车追汽车一样越追越远，同样的在其他领域都会遇到这样的困境，哪怕你的体育水平都会下滑。它是一个连带反应。我们看男篮到底的问题在哪儿？国足就不用说了，一直如此啊。然后里边有很多的腐败问题啊，可能这种配合的复杂性要超过篮球，而篮球的水平很差。我看到的比较靠谱的2种说法。男篮的队员赵睿他自己说的，他认为中国的联赛强度不足以支撑在国际大赛上的舞台发挥水平，他觉得中国队的问题是自己联赛的问题。还有一位篮球巨星斯科拉，他曾经也被问到中国篮球的问题，他认为中国应该增加外援，提高联赛的水平。他也认为是联赛水平不足造成的，也就是说他本身国内的强度不够，水平不足，造成了在国际舞台上一定发挥不好，说明你的联赛本身要跟国际水平挂钩，要跟最好的联赛 NBA 这样的去比肩，去模仿它，从 NBA 当中获得管理经验。中国现在不是强大了吗？有钱了吗？你可以买呀，买来这些好的国际水平的外援来呀。注意，这些所有动作跟现在的脱钩的大趋势是违背的。换句话说，就是他做不到，他不仅越来越难做到跟这个国际水平接轨，反而是在不断脱钩。那不断脱钩的结果就是你只能自己跟自己玩了，你的制度仍然落后，你的水平进步不了。避免造车的结果就跟中国的很多其他的行业一样，特别是科技行业一样，没有了西方技术的支持，西方人才的引进，西方管理经验的 copy， 你一定是一事无成的。这就为什么华为出一个问题多多的5G 手机就能让中国的小粉红这样的兴奋，也说明他们知道现在的困境在什么地方，他们只能是用这种强弩之末啊，我说过了，打肿脸充胖子来找到一点心理安慰。但是他们也其实清楚大趋势是越来越不利于中国的科技创新的，而恰恰跟中国的形势相反，日本的男篮却在这次的世界杯排位赛上边大放光彩，不仅成为排名最高的亚洲球队，而且获得了巴黎奥运会的资格。80后、90后的孩子可能都看过日本动漫《灌篮高手》，这幅动漫的作者井上雄彦曾经就说过一段话，他说92年巴塞罗那奥运会时候，日本篮球队没能获得出线权，跟亚洲之王中国篮球队相比，日本队有着很大的差距。他说，难道今后日本队再也没有机会参加奥运会了吗？难道日本队再也没有机会打败中国和韩国，登上亚洲冠军的宝座吗？这是他曾经发出的一个感慨。而就在这一次，日本男篮争了一口气，在这次世界杯的比分上打败了中韩，成为亚洲之冠。日本在整个印太地区的战略地位也在随着中美新冷战而不断的攀升，就哪怕是释放核废水这种破天荒的举动，在国际社会上几乎找不到谴责的声音，除了中国和那些很可能受到中国政府资助的机构以外，几乎全世界各国的政府和官方机构都是默认或者是支持的。可见日本的声誉，日本的形象到底有多好。当然这也是归功于日本本身的这种透明的、公开的、民主自由的体制，是跟整个国际接轨的，也是令大家比较放心的。就像我之前说过的，同样的严重事故啊，1000年难遇的一场地震加巨型海啸，发生在除日本以外的任何国家，我可能都比现在要担心的多。但是幸好发生在日本，虽然对日本来说是个灾难，但是对全世界人民来讲，日本如何handle这场事故可以说是国际的标杆，是可以写入教科书的。所以我觉得从这次的中日之间的对比，不管是核废水的态度，还是这个男篮的问题，都是算是一些花絮。但这些花絮当中就可以看得出，
哪个国家得道多助，哪个国家正在被国际社会所抛弃，正在逐步的脱钩，走向孤立。好，这期节目跟大家先聊到这儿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欢迎大家点击订阅这个频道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